3头东北虎被放归森林的意外，瞬间在一片浩瀚无垠、郁郁葱葱的森林深处，一场前所未有的放归仪式正在悄然酝酿。这次被关注的焦点是3头威风凛凛的东北虎，它们曾是动物园中的明星，如今却即将踏上归途，重回大自然的怀抱。人们对此充满了期待与好奇，期待着看到这些猛兽在野外尽情释放天性。东北虎作为百兽之王，以其强壮的体魄、敏锐的听觉和无与伦比的狩猎技巧，一直占据着食物链的顶端。在野外，它们是无可争议的霸主，尽显王者之姿。然而，在动物园的笼舍中，这些老虎却显得有些萎靡不振，它们的兽性似乎被逐渐磨灭，每天过着得过且过的日子。为了唤起它们的斗志，动物园不惜投喂活体食物，让它们在园中狩猎，为放生做好准备。终于，放归的日子到来了，人们怀着激动的心情聚集在森林边，期待着老虎们能够展现出它们的野性。当笼子的大门缓缓打开时，所有人都屏住了呼吸。然而，接下来的这一幕却让人大跌眼镜。第一头老虎瞪大了眼睛，似乎对眼前的景象感到难以置信。他犹豫了一下，然后疯狂地向外跑去，转眼间便消失在了茂密的树林中。这一幕让在场的所有人都感到意外，原本以为会是一场惊心动魄的奔跑，却以这样的方式告终。紧接着，第二头老虎也迫不及待地冲了出来，然而他的动作更加激动人心。只见他一头撞翻了旁边的摄像机，发出一声震耳欲聋的怒吼，仿佛在向世人宣告他的归来。这一幕让现场的氛围瞬间达到了高潮，人们纷纷欢呼雀跃，为这只老虎的勇猛而喝彩。相比之下，第3头老虎的表现则显得有些尴尬，他似乎对周围的环境感到迷茫，竟然连方向都跑错了。他先是在笼子附近徘徊了一会儿，然后才如梦初醒般朝着森林深处奔去。这一幕让在场的所有人都忍俊不禁，纷纷笑称这头老虎是迷路的小可爱。饲养员看着这3头老虎渐行渐远的背影，感慨万千。他们表示，老虎们之所以会有如此激动的反应，是因为他们终于见到了久违的大自然。这种心情是难以言喻的，只有亲身经历过的人才能感受到那种从心底涌起的喜悦和激动。饲养员们深知，这次放归不仅仅是一次简单的转移，更是一次生命的重生。他们希望这些老虎能够在野外重新找回自己的野性，过上自由而快乐的生活。这场放归仪式不仅让人们见证了老虎们重归自然的瞬间，更引发了人们对野生动物保护的深刻思考。在动物园中，虽然老虎们得到了人类的照顾和保护，但它们却失去了自由和野性，而放归森林让它们重新回归大自然，才是对它们最好的尊重和爱护。当然，放归之路并非一帆风顺，老虎们在野外需要面对诸多挑战，如寻找食物、应对天敌等，但正是这些挑战才能锻炼他们的意志和能力，让他们真正成长为森林中的霸主。同时，人类也需要承担起更多的责任，加强对野生动物栖息地的保护，确保它们能够在野外安全的生活。这次3头东北虎被放归森林的事件，无疑为我们提供了一个宝贵的启示。我们应该意识到，保护野生动物不仅仅是为了保护它们本身，更是为了维护整个生态系统的平衡与和谐。只有当我们真正理解并尊重每一个生命时，才能实现人与自然的和谐共生。如今，这3头东北虎已经在森林中开始了新的生活，它们在茂密的树林中自由穿梭，享受着大自然的恩赐。虽然我们无法亲眼目睹它们的生活点滴，但我们可以想象它们在森林中的勇猛与矫健。愿它们能够在野外茁壮成长，为这片土地带来更多的生机与活力。回顾这次放归事件，我们不禁为老虎们的激动反应而感叹大自然的神奇魅力。同时，我们也应该意识到保护野生动物的重要性与紧迫性。让我们携手共进，为保护地球家园贡献自己的力量，让每一个生命都能在这片土地上自由翱翔。